以音乐来讲，我们希望很多这个喜欢音乐然后喜欢表演的人可以有一个舞台跟一个可以互相交流的机会。我觉得其实表演艺术、音乐跟任何类型的艺术都有一个共同点，就是其实没有所谓的好或不好。在舞台上总是觉得有点紧张，你要专注在除了唱功之外的东西。每个人都有各个的特色，然后我觉得评审老师也很伤透脑筋，所以我们邀请大家来到这个场合，可以是一起交流。你会看到有人可能喜欢台语老歌，有人会喜欢外文歌，可能有的人用抒情的方式表达，有的人是摇滚，然后声音充满爆发力。所以我们就是邀请大家来到这个舞台，可以看看自己，看看别人，然后在未来的创作的时候，可以从这里面发现一些素材。只要保持自己的初衷，然后永远爱唱歌，然后永远歌唱。你不要去害怕去跨出那一步，因为你不跨出去，什么都没有。不用想那么多，唱，先跨出去，我就对了。所以我觉得以一句话来形容的话 U-Stage 这个比赛就是邀请大家来享受舞台，享受表演。出来参加比赛，其实最想要当然还是拿到名次，所以我觉得悲跟喜都有，非常爽，真的很爽，很开心很感动的感觉。